胜老师这样，因为现在国民党用智库交流这样子的模式，但是当然就是媒体报道说，是不是真的党军售啊，党10次，换一次那个智库交流，是不是？哦，当然，就你看，时间这么刚好，就一定要到1月底结束，立刻礼拜1就出发，这代表什么？代表国民党他也想要说，我表现得不错啊，然后过去你至少要给我一个奖励嘛。但是可能北京觉得说，我现在就给你国共论坛，那下会期再开始的时候你不挡怎么办？所以想看，那就来一个准智库交流就好，层级降低，就刚刚川哥讲的层级降低，就宋涛见一下，智库交流办一下，而且讲的议题也都很奇怪的议题，什么少子化，对，我想说你跟中国讲少子化，喜被安诺。喜被要请欢迎中国来帮我们洗人口，是不是？还是怎么样？讲绿色，你跟中国讲环保议题，会不会觉得哪里怪怪的？对，这些东西，跟中国讲 AI， 那它的 AI 就基本上全部都是这种所谓的科技后门，全部都有问题。钱比较快，可能台 A 钱比台 AI 对，所以我觉得北京的那种感觉，也就是好啦，那个会吵的小孩表现也还可以，就要学期结束了，考试虽然没有100分，也有个60-70分这几次这个挡了10次，表现也不错，也有个70-80分啊，那就让你来一个3天2夜的这个北京欢乐游欢乐游那至于郑丽文什么时候要见习近平真正的以前那种国共论坛，大型的国共论坛，国共2党对等的那种论坛，什么时候要办那当然就是要看国民党接下来表现好不好，所以会继续挡就对了。为了要正席会，我觉得一定会继续挡至少一定要挡到这个正席会完。我们就确实你拿2005年联湖会的例子，挡了69次，对，所以现在才10次而已，不够。对，现在10次小 case 所以这个国民党继续挡下去我觉得是一个必然的趋势啦。刘许婷这边提法案提起来，其实我觉得只是要酸黄国昌而已不是只是打假球而已。可是即便是这样子，还是要小心一件事情，因为我注意到他们这次要谈观光。大家记不记得有一年也是国民党这个智库论坛国共论坛去，结果回来之后，北京一个新发明，那时候国民党只有执政8个县市，所以所以国民党那个时候北京开放蓝8县市观光。那时候桃园是民进党的，高雄是民进党的，我们就想说你这些观光客，中国观光客，你到底从桃园机场进来之后要去哪里？对，只能去国民党，要跳着走只能是国民党的县市所以你只能去南投啦，只能去花莲，然后连台北市都不能去。那时候是柯文哲是市长那我觉得观光会搞不好这个老公会借机说那就再来个蓝14县市，我开放中国观光客进来。一方面帮未来今年要选举的这些国民党的县市长来壮声量，二方面也顺便借此架空说，你看观光这件事情，我跟地方谈就好了，不用跟这个中央对，不用跟中央政府谈。那国民党也觉得乐于接受反正你来了就是到14县市去，我觉得这个部分要小心。所以虽然是这个智库论坛的样子会不会国共联手在某些部分架空中央政府自己玩自己的，我觉得这个要非常小心。对，是那一彤哥，因为现在这样子大家就刚刚像老师讲的说，国民党看起来会继续挡嘛。那现在看在美国眼里，会不会觉得说，美国正在帮台湾武装台湾，结果台湾的最大在野党跑去有没有跟那个哈巴狗一样去拥抱敌人？郑丽文有他的不是要说使命感，他必须要还债。这有跟我给川哥借钱，那钱了我删掉，也我还钱啦。郑丽文是横空出世呢。对，东抽西，如果回到去年其实7月的时候，全部都是指向要谁？是卢秀燕要选国民党主席，结果卢秀燕怯战嘛，他觉得说当了主席以后会承担这些政治的风险，会影响到他2028，所以自私嘛，躲起来嘛。所以有了中国帮助，现在赶快。所以后来大家觉得有机可乘，因为那个卢秀燕丢以后，才拱出这个郑丽文嘛，而且包括像 CK 杨这些大金主，然后包括赵少康所指涉的对岸的网军，然后把这些深蓝的全部都轰出来，然后再横空出世这一位郑丽文我问你看小是免很小哟所以为什么郑丽文一直就不断的要去跟对岸去输诚嘛？可是他也知道事情严重性，他不是笨蛋。当年韩国瑜是不是2019年走进中联办，结果后来不是就大败嘛？对。再往前4年，2015年马英九那时候有一个跟那个马习会在新加坡，隔年朱立伦也大败。
铁30%，所以其实我想郑丽文不是不知道这件事情对国民党会有影响冲击，对。但是我觉得你要把它切开来看，就郑丽文归郑丽文，国民党归国民党，就是说他还债的部分，他要去取悦他那些深蓝的，或是甚至一些红统的部分，他必须做，所以他要去不断的去跟中国派副主席，或甚至他本人要去。可另外的部分，就跟他自政讲的，他们也很知道，因为今年要选举了。所以是不是要对台湾，尤其地方政府释放一些利多，比如说观光，比如说渔产品，比如说农产品，然后用这样的方式，让这些县市长的这些要选的这些人可以稳稳的。我最后再讲一件事情，郑丽文说，我去见马习会啊，就是郑丽文说郑习会啊，什么是对国民党是利多？你哪叫利多吼？你们郑习会就选在今年的11月27号啊，对，第刚选举嘛。你得来气矿买嘛，敢是不敢嘛，所以你就看他到时候怎么安排，他一定会安排在上半年赶快把这件事情处理掉，然后让大家民众忘记。可是你让民众忘记你们国民党跟共产党走得很近，那是你们家的事情。可是我担心的就是刚刚主持人提到的，那美国呢？美国怎么看？然后你现在国王一专就那么卡在那边的时候，最后如果川普最后觉得说，你们台湾自己都闹哄哄的分分裂裂，没有保卫自己的决心，鼓励人都讲了 ，AIT 主席，AIT 处长话讲得很重，台湾要有保卫自己的决心。如果连这件事都做不到的话，最后不就不用旁去？对，而且其实就是在这个不管是国民党是萧旭岑或是郑丽文要去中国的时候，其实现在中国内部局势也很纷乱。我们看一下是这个张又侠，他被习近平清洗之后，你看到北京气氛很诡谲哦，像这个新华门有没有严加把守，然后天安门附近呢，这个气氛也是非常的紧张。我问一下坤玉哥，因为他就觉得说，像张又侠这样子根正苗红啊，还跟习近平家里这个关系这么密切的人都不安全了。所以是不是习近平现在已经开始对他身边的人都有一种不信任感？这个有很多种说法啦，而现在消息还很乱。好，因为中国本来就是一个消息封闭的地区，那解放军又是中国里面消息最封闭的一个区域啊，一个区块，所以这个消息全部都真真假假。好，那么很多人你看，像解放军现在沉默表态，好像没有挺习近平的这样的一个是这个就是很奇怪的事情。那就有两种解释啊。你刚才讲的这个事情，解放军不表态有两种解释。第一个是你把我老大抓了，是拎北北送，那我不讲话总可以吧？那这是一种。对。但是还有另外一种，是那个可以表态的人也被抓了。因为他清洗张又侠。张又侠在部队里面他是树大根深，那他不是一个人，他是一串人。你知道中国解放军非常重视一件事情，就是你有没有战功。你有战功，大家就尊敬你；你没有战功，大家就不鸟你。那毛泽东为什么能够一个人？军委主席负责制，实际上从谁开始？毛泽东开始。毛泽东为什么可以做这件事情？一人独掌所有军队。那个整个的解放战争，他是军事天才啊。解放战争很多仗都是他打的。那第二个，邓小平为什么？邓小平他里面也是啊。他也是从部队里出来的。可是到了江泽民就不行了。那江泽民没有军队之力怎么办？就让大家做生意嘛。他就玩这一套。那到了习近平，那更不行啊！习近平他当初能够选上来，得票那么多选上来，靠谁？张又侠。张又侠为什么厉害？他当年在打那个我们现在1979年惩越战争，对不对？他去打过，那个不重要。后面1984年还有一场老山战役，大家去查一下，就是争夺一个山头，中越双方争夺一个山头。张又侠就是当时老山战役那个团的团长。那他一个团，越军在反攻的时候，6个团的人，一个团大概3000人，那越军大概上了18000人，还火箭炮、重炮什么东西，全部噼里啪啦轰。那张又侠把他守下来了。这个是硬仗。所以他在军中的威望是无人可比。习近平完全不懂军事，你也插不进去，这不只是渊源问题。可是习近平去清理张又侠，这个动作就是什么？大家一看就知道是政变嘛。你看前面清理苗华跟何卫东，等多久？等了4到5个月，他才官宣。他这边4天都官宣了，所以现在大家开始在那边猜测张又侠他们还活着吗？连这个都是问号。对，都不知道。那怎么会那么快？好，第二个，所以大家现在不表态的一个状况，就是大家都在观望。
是那人心浮动，军心浮动，然后老共不得不叫他的所有的部队全部给我留营，那没收手机，枪弹分离，那怕有人会借机这个。对啊，那冲就想不开就冲出来了，对。